昨天临牌就牌我自己啊，牌我自己啊，就那个牌被一个，怎么擦不干净？很意外排出来，这个事情发生在哪里？什么时候呢？我是在2013年被关到看守所里开始啊，后来发现啊，屁股那边怎么擦不干净？那这个就很痛苦啊，用那个纸啊，怎么擦不干净？昨天我要解决这个问题啊，一排排出来，原来不是被泼粪了，是吧？被媒体泼粪了，排出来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词，泼粪这个。第一幕出现了那个袁世凯被泼粪了，所以现在我们认识袁世凯，实际上不是真正的袁世凯。好，然后讲到我被泼粪了，又讲到某某某被泼粪了，现在中国国内很多情况就是泼粪，就污蔑人家，泼粪的意思就让这个人身上给他栽赃啊，抹黑他，现在这个。在中国国内啊，就其中一个手段就是泼粪。后来我排第二例的时候呢，发现我前面也被泼粪了，后面被泼了粪，前面也被泼了粪。好，今天我继续排，就针对那个泼粪这个主题继续排。我现在看到我这个房子前后是通透的，全部是通透的，一直延伸出去，往两边一直延伸出去。无边无际的延伸出去，无边无际的延伸出去，是透明的。我拿的信息透明的，无边无际，无边无际。对，我看到我的场景，就这个墙没有，这个墙没有，一望无际。我看到是一望无际啊，这个信息啊，一望无际，一望无际。那个光线是连续的，然后你只要切正。任何一段，把这个信息包拿出来，打开的都是真实的，打开的都是真实的东西，打开的都是真实的东西。你再给人家泼粪，都不影响我这个临牌里边打开的东西。我这个信息啊，就跟那个刚才我说通透的光线一样，是纯的，纯的。我那光线是纯的，人家再这样泼粪。也扑不到这个纯的光线里面，所以现在你这个方法可以说是唯一的一个真正的信息，是唯一的，没被人家泼过粪的，没被人家泼过粪的，报纸上的、杂志上的、字典上的、年鉴上的东西啊，现在在中国都被泼过粪的，都被泼过粪的，都被泼过粪的，现在。唯一可信的就是临牌当中还原出来的信息，因为临牌当中还原出来的信息，不是从哪本书上找来的，也不是哪个电影当中摘来的，也不是电视里看来的，是宇宙里边那个光线呢、啊，无边无际的光线呢、啊，你想找哪一题就把它拉出来看是什么，都存的，都存的，没有破过分的，没有破过分的，没有被破过分的。没有被泼过粪的，现在国内的战术叫"乌贼传"和"泼粪传"，乌贼啊和泼粪呐，现在在国内啊就两大战术，"乌贼传"和"泼粪传"，"乌贼传"和"泼粪传"，"乌贼传"和"泼粪传"，乌贼呀放了一个烟雾弹以后溜了，放了一个烟雾弹就溜了。你抓贪官啊，抓不到，真的是贪官啊！啪，一个烟雾弹一放啊，就跑了。这边呢、啊，人家在这个烟雾弹里边搅啊搅啊搅啊，他早就躲起来了，搅啊搅啊搅啊，然后再泼粪呐，搅啊，烟雾弹加泼粪，现在是两大战术，两大战术，而不像美国啊，FBI、CIA 啊。他抓住线索，一直追踪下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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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在中国啊，就是乌贼战加泼粪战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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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就是这样，就是这样。在中国的办案，既没有什么专业性，
也没有什么政治性，就是一团混乱。有多少人耗在里边啊？有多少耗在里边啊？有多少人耗在里边啊？政治也被滥用了，政治也被滥用了。现在乌贼都知道那个政治，什么叫政治？什么叫政治？什么叫政治水平高？现在国内政治水平高这个词都是已经成了笑话了，成了笑话了。可以说的不好听一点，就是叫泼粪水平高。泼粪，泼粪，泼粪。好，现在我看到另外一道光啊，这个地方打过来，这个地方打过来，那个光呢比较奇怪，像那刚才这个纯的光，像刚才这个纯的光，刚才看到的那个，这个一望无际啊，是纯的光，纯的光，这边打过来一束光啊，是不断的变化，很细的，这个光是什么？人家所谓的叫光明势力，什么的所谓的叫光明势力，进入黑幕的，实际上哪个也是编造出来的，哪个也是编造出来的。一个光线打过来，想来干涉这个城光啊，那也是编造出来的，所谓的什么光明势力啊，所谓的什么光明势力啊，什么的所谓的叫光明势力啊，什么叫黑暗势力啊，光明势力啊，黑暗势力啊。这也是编造出来的啊、哦！这个光明势力是不是指中国的啊？是指那个所谓的国际上某某某集团正在搞一个什么什么什么事情啊？什么是共济会什么之类的？那也是编造出来的，想来干涉这个，来干涉这个历史的进程，以他们想象的东西来干涉这个历史的进程呐、啊。这是另外一种类型的破坏，只是隐藏的很高明，而这种。这种部分呢、啊？这种部分呢、啊？伪装的很高明。这种部分呢、啊，伪装的很高明。这种部分呢、啊，伪装的很高明。这种部分呢、啊，伪装的很高明。他们以站在人类挽救人类的高度来迷惑别人，来迷惑别人，来迷惑别人。这是另外一类的部分，另外一类的部分。好，另外一类的部分，还有一类的部分，那个叫奋进号啊。现在我看到那个奋进号探测仪啊，到了外星球上面，到外星球上面，他们看到的东西啊，全世界都以为是真的，那是另外一种部分。为什么？他只是能看到我们眼睛可见惯的范围之内抓到的信息，往往这个信息啊会误导别人，以偏概全，会误导别人，会误导别人，往往这个信息啊会误导别人，这个误导别人，人家是意识不到的，以科学的名义来误导别人，以科学的名义来误导别人，以科学的名义来误导别人，这是另类的部分，这是另类的部分。破粪这个词啊，现在在把它披在他身上的那些袈裟扒开的话，那么就是他就是造假，也是就是一类造假，一类造假来害另外一类，那是另外一类破粪。好，我看看粪进号啊，粪进号马上要到那个到一个星球上了，粪进号啊，感觉是土星啊，应该到了那个上面啊。他传回来的信息啊，会大大的误导人家，会大大的误导人家，因为人家只看得见眼睛看到的东西，我们的眼睛只能看到这个世界的4%，96%都看不见，在远距离的看，又误导了一把，最后彻彻底底误导了人类，彻彻底底误导人类，这个是叫什么？花钱买受罪，花钱买受罪，28亿投进去。花钱买回来的是一个假信息，花钱买受罪，花钱买受罪，花钱买受罪。所以说，奋进号上发回来的信息，你可以当真，听听而已，不要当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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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突然这个时候，
天上发现了一个飞碟啊，这个什么在松花江上空发现那个飞碟啊，啪啪啪飞过来，闪过去了。然后说了一句话，也这个也不要当真，这个也不要当真，这是 PS 出来的，这个也不要当真，这个也不要当真，这也是 PS 出来的，这个也不要当真，这个也不要当真，这个也不要当真。下面一个人在拍摄，上面一个镜头飞过来，两个一拍拍到一块，这也是 PS 出来的，不要当真，不要当真，这是假的，这假镜头，这假的，这假的，这是假的，这是假的，这个这是假的。这是假的，不要当真，不要当真，不要当真。现在的部分成本很高，你要知道，原来在临牌当中，我们已经挖掘出来的事情呢，只要有造假，就会有受害者，有受害者，但他一旦明白过来的那钱，他就会付给别人，希望把这个信息扒开还原，传这个信息的时候。好，又引起了后边的疾病，后边的疾病，造假会引起疾病，造假会引起疾病，泼粪会引起疾病，泼粪会引起疾病。那无神论者现在把那泼粪呢，已经用到了什么叫炉火纯青的程度，利用那些媒体来欺骗那些善良的老百姓。但是呢，这个还是自己。因为泼粪嘛，当大家都在泼粪的时候是没有底线的，泼粪者他是一个加害者，但随时随地也会成为一个受害者。为什么？大家都在干那件没有底线的事情，在中国大家都干着一个没有底线的事情，所以你泼我粪，我泼你粪，这个堆积如山的都是假信息，堆积如山的都是假信息。幸亏你已经离开了中国了，幸亏已经不在那个纠缠不清的环境当中了，不然的话你根本没法继续下去。你已经离开了那个部分的环境了，后面一部分，前面一部分，好，人家所说的一个光明势力啊，光明会啊，共济会啊，讲来讲来就是在泼粪，就是在泼粪，就是在泼粪，就是在泼粪。所以啊，他们不断的在误导别人，不断的误导别人，不断的误导别人。当然，这样的来误导信息 ，FBI 和 CIA， 他这不会，不在他们的工作范围之内。如果是没到那个人，那么他们就会查这个案子。因为人家到处去摇的话，那个 FBI、CIA 也不会去追究这样的事情。所以啊，这样的衣物传物，衣物传物啊，衣物传物啊，会让很多人失去了脑袋，失去了脑袋，也就是失去了独立思考能力。他们以为掌握了很多的信息，他们以为掌握了很多信息，然后被误导了，然后被误导了，然后被误导了。对呀，经济上的身份证这次和那个博士啊，也是被误导了，也是被误导了。而且往往这样的信息很聪明，来一个先入为主的方法，让你钻进去，钻了进去了，这位基本上这位置他出不来了，因为。他相信他眼睛看到的有几个假象是从那滚回来，然后后面的真信息他永远进不去了。这个脑袋洗脑你洗不回来了，你洗不回来了，被误导一个就洗不回来了，这样的只能就让他慢慢的等他死去了。只有让他灵体离开身体以后，再重新看这个世界的时候，他才能意识到这些。所以这只能说是一个很悲惨的一个事情，只能说这是一个很悲剧的一个事情。被泼粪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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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只能说这是一个很悲惨的一个事情。对，被泼粪了，被泼粪了，被泼粪了。
昨天揭开了一个大谜，被破案了。记好了，昨天是美国的2017年4月28号，被你解开了当今社会一个重大的一个现象，就是破分转数。破分转数，现在那红桃啊，红桃困难，要想扑到那个美利坚共和国来啊，记住了，不要受他们影响，继续研究你的事情。他们扑他们的份，你还是从宇宙里边抓起这些阳光来，不要去研究那些破分三方的所谓的爆料，他们互相的部分，你不要关注他，这是浪费时间。你做你的研究，你做你的研究。现在他们互相在部分而已，他们在部分而已。你准备好你的8月6号，啊，对，对。当年的原子弹爆炸更具有影响力的一件事，对，这叫反过来把它纠正过来。对，现在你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反部分，对，现在关系收拢来了，反部分，临盘能做到反部分的时候，临盘能够有反部分的作用，对，临盘能做到反部分的作用，临盘能做到反部分的作用，临盘能做到反部分的作用，一定能做到，好，确实，干这个事情是一个很孤独的一个事，一定能做到反部分的作用。一定能做到反复发的作用。